云阳是哪个省的城市？云阳镇属于重庆市云阳县下的辖镇，东连红石镇、西虾乡，南临长江与宝平镇，隔江相望，北和桐庐乡、南溪镇、云安镇相壤。汤溪河将全镇分成东西两境，全镇海拔最低为175米，最高处尖峰是海拔在1442米，平均海拔在754米以内。云阳镇位于长江北岸，汤溪河与长江汇合处。